哼，二打一，可不算公平吧？ Thank you 是谁？又为什么要救我？小子，时间不多了，我就问你一句话：想不想救你姐姐？想，只要能救活姐姐，我做什么都愿意。司马王月真身是凤凰，乃不死不灭。 三界之外的神兽，你要找到花容，他的元神碎片，待到他重生，血脉激发之后与之相融，凤凰便会再现世间。真的吗？那真是太好了。我的寿元已尽，我已将毕生的灵力传授。 但由于你是凡胎肉体，所以灵力会慢慢吞噬掉你一些记忆。只要记住，你将继任魔族大尊之职，当实质保护凤凰，振兴魔族。小子，你做得到吗？ 恩家，我难无以为报。他既然你受命于我，我定会遵守诺言。姐姐，我一定会救你重生，然后讨伐陈炎。太可怕了！凤凰之火瞬息间就令万物荡为寒烟，多亏天帝命女神降雨。 好不容易才扑灭了人间的烈火。如果凤凰真的涅槃，一定是一场浩劫。幸好，无论他怎么重生，赤日神君一定都会用赤霄剑毁灭他，拯救三界的。颜月，你怎么了，颜月？